满园春色蝶双飞，兰影独坐守空闺。花开花落知寒暑，二哥赶考。配张廷秀为妻，但等他得中回来再成亲事。哪曾想他进京赶考，一去六年音信皆无，老父又把我许配给苏家。不思想起来还则罢了，思想起来叫我好苦啊。
我要说张廷秀是要饭回来的，这不是火上浇油吗？哎，有了，我把小姐诓出去。小姐，咱们到后花园散散心去吧。去吧。小姐，快走啊。我了，他呀还不知道在哪个壕沟里放听呢。我可不能说相公是要饭回来的，我呀就说是当官回来的。小姐，相公真的回来了？真的回来了？嗯，还是当官回来的呢？还是当官回来的。嗯，那我问问你，他头戴什么？我就说像我这忙大姑父似的，他头戴一顶老婆床子，那叫纱帽。哎，小姐，这一个帽子是钱，两帽子是匾，这仨帽子，小姐你呀不是坑吃亏了吗？我说的是纱帽，也不是三个帽子啊。是纱帽啊，我还寻思是三个帽子呢。你看他身穿什么？他身穿一件老道袍，那叫蟒袍。发水吧还涨潮呢。蟒袍，蟒袍啊。你看他前边戴的什么，后边又戴的什么？他前边啊，他前面补个枕头底儿，后边钉个灶王爷，那叫谱子。干货吧还肚子呢，那是官分极品的谱子啊。这叫谱子啊？那我还寻思是肚子呢。你看他腰系着什么？他腰系一个老牛书，那叫玉带。大巧吧还多带呢，玉带胖吧富态，玉带玉带玉带。你看他脚穿什么？他脚穿一双木头底儿的黑木喽，那叫潮靴。哎，小姐，我摸一把响干的，他也不潮啊。那是上潮下朝穿的朝靴啊，这叫朝靴呀。你看他手拿什么？他手拿一个簸箕舌头，那叫虎板。三板打你就叫妈，还有五板。虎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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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虎板。你说我这么逗逗他，他还当真的呢。我就实话实说，看他还啥样。小姐，我们相公可没拿那个虎板，他左手拿个虎棍，右手拎个虎罐，到哪家门口他就召唤大爷大奶帮帮吧，有钱给几串，有衣裳给几件，有干粮给一块，有剩菜剩饭给半罐。这么说他是要饭呢？哎，要饭倒是没要饭，反正是捅狗牙了。春红啊，
张相公当官也罢，要饭也罢，他真的回来了。哟，我还敢在小姐面前撒谎，真回来了呗。那他在哪儿啊？在后花园呢。在后花园呢。春红啊，你能不能让我们见上一面？小姐，见上一面这个现成，你随我来呀。看我人穷衣裳破，我这怀里可有干货。相公不是铜，皇家印一封，要问官多大，八府巡按东。下过圣上之意，视察江南八府，今天的明察暗访，这苏州大事我是清清楚楚。今天我特意乔扮成花儿乞丐，偷偷的溜进王府试探一下，二妹她变没变心，是找妹找主，看她还认不认我。淘气的丫鬟把我糊弄，单等回到北楼去是拷打丫鬟小春红。行走路过山时候，忽听得有人咳嗽一声啊，山东人一名，他头戴一顶开花帽，身穿破袄裹着布丁啊，腰中紧系稻草呀，打板的破鞋呀麻绳缝，左手拎着黄瓷瓦罐打狗木棍，他右手擎，看前影好像我的二哥张廷秀，看后影也像二哥张相公，我有心上前把他认呐。错认花子可不成，我不能认来不能认，我把花子往外轰。臭，你臭啥？你要臭出来狗咬着我，我就不走，就在你这花园里死去，等到半夜冷了我就下手。你要干啥？弄点干柴龙火烤烤手。我说小花子，你叫我咸菜条吧，还瓜子呢？我是你二哥。张天
呀。你要细听啊，你休当我是花儿乞丐，我本是你的二哥，转回家中啊，我问声岳父岳母，二老人家可都好，安慰你的身体呀、啊，可都安啦、啊啊啊、宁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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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何处论？为什么口口声声把恩妹称啊花子呀？莫非说你把二哥忘记了？我落榜而归，转回家中啊！啊啊啊啊啊啊啊！二妹呀！无凭我不认成啊，想当初给你什么做表姐呀、啊、传家之宝白玉中啊，为什么人会背不见，中途路上我被人崩。你被谁崩了？赵囊把心变崩去狱中，把宝献嘉靖皇帝心中喜，赐给他一个七品知县，二哥我弄个蹦子儿街舞怎么样？要了大饭呀。听说赵囊崩去白狱中，真真假假难分清，若说他不是二哥回家转，二哥的母还想继承啊，若说他是我的二哥，回家转是不见婚约之物白玉中，今天若是错把亲夫人，二姐我无地把身容，低头一想有主意，我何不盘问盘问他家中的大事情。我说小花子干啥呀？你言说是我的二哥还家来了，嗯，你若能把你怎样来在苏州城，又怎样来到我家府中，这些大事说得字字相同，我就认下你啊。要是有一事说得不对呀，我就将你送教当官问罪。你二妹儿啊，二哥我进京科考，一去就是六年的，真要有个一言半语儿说的不对路，你能担着点不腻？能担待。哼，这小话说的能担待。那要有个三句五句的呢？也能担。十句八句的呢？差半句也不成啊。这回还拿大了，
这还得加小心说呢，弄不好我们俩这婚事都行秃噜了。二妹这边请坐。听二哥从头约来。去去去去去去，到花园外边吐去。可惜你还是个王府小姐，连个字眼子都弄不懂。子曰：“学而时习之，不亦说乎？”这月字就当说字讲啊。哟，都要了大饭了还穷拽呢。那鸭子走道还有三拽呢，何况人乎。二妹呀，这三月十八下场套雨啊，那小雨哗哗下得可匀净去了。春雨贵如油，下得好啊。哎，就是下多点儿啊，只下到八月十五才把天晴啊。啊啊啊啊啊啊啊，二妹呀，又唠了。旱的旱来，涝的涝，黎民百姓受贫穷啊。我的妇看日子过不下去，全家逃荒来在苏州城啊，手中没钱难住店，在你们家藏庙里把身荣啊。我父张全是个木家，他把本草斧具挂在那山门中，这也是我们家。碰了巧偏赶上你们王府要修工啊，你父说本城的木匠他一个也不用，外来的手艺人不旷工啊。打发王劲儿把我们请，选了个良辰吉日啊，动了工啊。我父在前厅张弛花线，二哥身小力薄做了个软木工，后花园给二妹刻了个金字架，刻的是凤凰落梧桐啊。一对鸳鸯刻的好，你的父在一旁就嗷的一声啊，不好一声，嗷的一声，不好一声，嗷的一声，报好一声。是吗？我就知道那个时候我人小心也机灵，我现在刀快手快三划了两划了，把你爹给划上一下子。还是报好一声。那就算报好一声啊。监工的名叫王三老，这老头人好，那心眼更公平啊。
当你不面前，他常把我夸奖，他说我手巧心也灵啊，他说我这头上麻子不叫麻子，那叫朝王饭，到日后准能把官升啊。你的负心了，王三老的话任我一死，住在你们家中，你不怕树枯江短拴不住，马是何宽水浅难养龙啊，先为一子后招婿，许下了恩为你呀、啊、亲事一宗啊，有这事没有？你接着往下说嘛。我觉着差不多了。自那日就不让我把木工拨送到南学把书供啊，我念书念龙虎日，偏赶上家境荒野太靠风啊，进京科考不是我一人去，赵囊姐夫跟我同伴行啊，赵囊拉马前院走，二哥我拉马后花园行，我托春红给你送个信儿，二妹你哥找姑娘我践行啊，我给你这纱巾小扇儿做标记，你给我传家之宝白玉中啊，你言说人要回来这标记也得在乌北对面不相逢啊，船上一帆风顺直奔京城，那一天疯狂雨大船不稳，谁知赵囊他把歹计生土宝害命下毒手，把我推落大江中啊，二妹呀，你怎么把你淹死了？我紧着扑腾，对船家把我叫醒来看一无影无踪啊，赵囊他骗取银钱还不算，最伤心的是他把恩妹你来崩，隔那么远他能帮着我吗？帮的还邪乎呢，帮去咱俩婚约物，传家之宝白玉中，我得了气脑伤寒病，一场大病可不轻，三场结果无了靠手中，没生半文童，流落街头无处去，花子堆儿里我拜了弟兄。这么说你真的要犯了？可不是咋的呢，那你能不能把那有名有姓的花子说上个三位五位的让我听听。让我说那些干啥，都是些穷要饭的，也给你们丢脸呢。常言道受人家点水之恩当以涌泉相报，真要有那么一天人家路过咱们门口，咱们也得好好的报答报答呀。那我就说几个。说吧。你听着，磕头大爷声望重，姓海名瑞，自叫刚峰。你住口。那海瑞本是360同年的主考大人，
人家能跟你这要饭花子磕头拜把子吗？你听谁说的？听我爹说的。你说的那个海瑞，那不是360童年里的主考大人吗？他姓大海的海，也我说那姓嗨，他俩音同字不同。像我们这些要饭的，走街串户到哪家大门口，不都好常捣鼓那两句话吗？嗨，大爷爷给点吧，大奶呀你帮点吧，就那个嗨。你接着往下说吧。你听着。磕头二爷叫少府，姓少名府，字慧卿啊，济南府的刘鹏武，是马鞍县的王景龙啊，槟榔干榔亲哥俩，磕头的老嘎嘎名叫祖公。你别说了，我把你好友一比。你给我比啥呀？苍蝇落在蒜地里。怎么讲？人小净搬大头。哎呀，我二妹造诣这说话还一套一套的，你啥时候小的呢？那董红双手能写梅花篆字，文官挂了个五官衔儿，双印董红，人家能跟你这要饭花子磕头拜弟兄吗？说了半天，你说的那些个竟是当官的，我说的那些个竟是要饭赶穿的。你说那个董红，那不是360童年里的双印董红吗？我说这是双罐子冻红啊，要一罐子不够吃，两罐子吃不了，到冬天戴不上棉帽子，把那小脸冻得通红，到夏天穿不上衣裳，把那身上晒得通红，因此他就叫通红。我叫张黑。你接着说吧。你听着。有名的花子360，没名的花子数不清啊，乡下要饭吃不饱，商量进了京城，偏赶上家境荒野，把灾粮放屋门外，搭上一座设饭棚，这个饭的本事杨阁老，这老贼做事不公平，给旁人盛饭都盛满碗，二哥饭碗塌了坑，二哥我一见心好恼，是举拳打了个老严嵩啊，这一下二哥我惹下了祸，把我们这花子是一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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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嗨，这还没完了。我查着呢，这才十来个，一共300多，那还不得捆了一阵啊。你就一表而过嘛。那就个个上了榜上啊，咱等8月中秋后菜市口里问斩刑啊，要说这人不该死总有救，正宫国母把太子生，死罪免过活罪难免，发配各地把军充啊，二哥我发配来在苏州地，来给二妹把信儿通，张王李赵你随驾，别跟我花子受贫穷，我一天常挨半天饿，有张狗皮儿能过冬，这本是以往真情话，快给我个豆包吧，把鸡冲啊。有好记性，天天算你说的对，是说的对来还不中，白玉中丢了还有凭证，二哥他头上有个铁证凭啊。你
咱头上的铁铛可现成啊，相面的叫他朝王反，二哥我叫他马子肯开花，帽子顶一顶，你看我是不是你二哥管回家人啊。这不是像偷的吗？我一见他的头上有正品，果然是我的二哥转回家中啊，我有心上前把他认呐、啊。还有一事我要问清，为啥你一去六年整书不捎来，信儿也不通啊？王家成功婿，我怎敢给你把书信通啊，他要是知道我还在人世，接连会把毒计生隐姓埋名，苦度岁月是可美啊。二妹人啊，我想寻子敬都难舍二妹的王兰英啊，今天我炸着胆子帮二妹，为的是讨银两度残生，顺便跟你叙叙往情啊。为啥呀？为的是把我夫家业全继承啊。
请到王府中啊，就提前逼你父，把婚退你父，但是在四未应承，长得害人心有鬼，他急忙满上酒一盅，你的父不会吃，就他一个劲儿地嚷，满完头中满二中，把你父灌了个醺醺醉，贼赵囊手提钢刀要行凶啊，二哥呀，把我爹杀了咋的？你父怀里扔啊，等到第二清晨醒了酒怀抱，人头发了懵，赵囊到县衙去告状，雪花白银把贿赂行啊，常言道清酒红人面是清官，也买了个糊涂虫，打你父五八四百板是皮开肉沾血染红，你的父听信不过说胡话，杀人之事他老全应承啊，二哥呀，四百板就全赢了。哎呦，这老头子让人家给打糊涂了，说啥也不能赢啊。讨饭，讨来的饭菜把监工，赵囊他心狠，又生一计是四门，听告把令行，哪一个敢说你张家一碗饭让他与张家一样罪行，从此后我婆媳见面大放悲声，我哭二哥你呀张廷秀，你母哭你的爹爹我的那个老公公啊，二哥呀别哭别哭，看把那小脸啊都哭山了，凑巧啊，晚会一日不相逢啊，四大公子昨天下聘礼是明天就来娶我王兰英啊，他趁万贯家财我不爱，我愿跟二哥你讨着吃要着吃，一块受贫穷啊，二哥呀，真的哎呀，你别说我是有点夫妻感情呢，八戒一上纷纷乱嚷啊，说京城来了个巡案工啊，十里长街扎公馆，岁数不大堂口清，你何不拦教头去告状，我教你被告人几名，都告谁呀，头一状是你告我父老王先生一女，二品罪行，二一状，二一状你把胡知县告诉做官贪赃法不容，三一状，四状你把二妹告一到大堂去证明，告你上堂帮你说的话是没钱，官司准打赢，你是去呀
一遍，字字如血泪，打动我心中啊。我有心对他说了实话，又怕二妹走漏风声啊。低头一记悠悠悠，我在湖边几句把他蒙。二妹呀，要提起这修宅建院我都会，要提起这打官司告状啊那可不中啊。我从小得了个大官的病，一到大堂就发懵啊。大老爷一拍惊堂木，吓得我腿肚子转筋，贼拉拉的疼啊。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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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二妹呀，二哥你说出这句话是你可气坏我王兰英，还不知愁，你不够是多气，只恨你能看见头三的样，你长来长去节节空。从前看见豆芽菜，你长来长去弯了弓。这条沟你就来回跑，你跑到多咱也难成龙。常言说，好虎一个是能拦路，一百个黑瞎子你五十对熊。二姐我越骂越生气呀。就凶，我可不受你糊弄啊！谁不知明告官有杀头罪，一到大堂活不成啊！你妇女害了我的命，你好嫁给苏大相公，再不离开你王家府，是想要逃走万不能啊！张廷秀假装往外走，一旁急坏我二兰英。二哥二哥你慢着走，你怎忍心把二妹扔？二妹若有害你的意，是何必等你六年功？去头上说几句伤人话，原谅二妹我呀，年纪还轻啊。年轻就骂人呐，年轻就不想好啊，怎么骂你个个呢？拉倒吧，拉倒吧。花子配不上你王兰英，我生来就是豆芽菜，空膛的竹子那算白扔啊。你就好在车沟里跑，黑瞎子倒多咱呐、啊、都是个熊。二哥我生来就是受穷的命，要饭的离不开呀、啊、花子疼啊。啊啊啊啊啊啊啊，二妹呀，从前看你像竹竿子呀，长来长去呀节节成。空成空成空，二哥呀成行就算节节成。从前看你像豆芽菜，长来长去呀那个水灵灵啊。弯了弓水灵，弯了弓二哥呀水灵行水灵。
水灵灵，这折钩你就来回跑，跑来跑去呀，那个成了龙，成不了啊，能成？成不了啊，能成？成不了啊，二哥呀，能成？哎，能成，能成，妹儿啊，不要哭啊。成了龙。几句话惹得二妹把气伤啊，你看她一阵阴来一阵晴啊，一会儿闹一会儿笑，骂给我又给我来赔情啊，我顺耳摸瓜的逗她几句话，看二妹还把傻话迷，二妹呀要跟你小姐成婚配，一辈子都是个受气虫，我往外走，我往回拽，卡巴拉断稻草绳啊，令二哥从腰中掉下一物，就觉着怀里有点空，一个黄包拿在手，皇家大印影无踪啊，哎呀不好，帮他乔装该办房，二妹他又装我们又耍熊，天我不给他黄金印，看看他还有啊啥章程啊，好客里边找个遍，爷家大印下落不明啊，要是丢了印，破灭全家罪不轻啊，看恩美他在花厅坐，本着小点假装正经，不用盘问我猜透，大印准落他手中啊，走上金钱深施一礼，口尊二妹你要听啊，方才咱俩来说话，你捡没捡到二哥的物一宗啊，那衣服还不来呀，问二哥你丢了什么物啊，那个衣服还不来呀，四四方方一块老黄铜啊，拿来一壶嗨嗨嗨呀，问二哥黄铜在哪儿得呀，拿来一壶嗨嗨嗨，在京城要范是六年功，积攒下这一块老生铜啊，拿来一壶嗨嗨嗨呀，问二哥黄铜有何用，要饭吃凉一口热一口，揣在怀里肚子不疼啊，拿来一壶嗨嗨嗨呀，二妹我也有那肚子疼的病啊，借给我揣揣中不中啊，拿来一壶嗨嗨嗨呀，这黄铜光管男来不管女，女的要穿上那肚子拧劲疼啊，拿来一壶嗨壶嗨呀，你把黄铜送给我呀，大姨夫手镯中不中啊，拿来一壶嗨壶嗨呀，你们家的金子银子装满柜，为什么偏要这块生铜，打一锤子四下崩啊，宁死我也不舍这个人情啊，拿来一壶嗨壶嗨呀，莫非说黄铜是无价宝啊，拿来一壶嗨壶嗨呀，他跟二哥我连着性命啊，拿来一壶嗨壶嗨呀，你不给
手，别撒手，你要撒手把我坑啊！我说黄铜全是假，那本是爷家印一封啊，真情实话告诉你呀、啊，愿意扔来你就扔啊！啊亲亲啊，孟二哥你得的花几品，小小八府巡案宫啊，为啥你半个花子样，访访安妹王兰英啊，孟二哥你访的怎么样，张银夫人你当成啊，我等的不是黄金印，等的是二哥你呀，一片真情啊。二妹的情意如山中，敬佩你在苏州等我六年功啊。原以为有其父必有其女，哪曾想老婆窝里把凤凰生。老姐，小姐，小姐，大事不好！老爷为骂太太吵，说你衣裳没包，箱没装好，哪有闲心可哪儿跑？叫我到花园把你找。小姐，你主意可要拿好，你是去嫁苏公子，还是跟我们相公快逃跑？春红啊，咱们不用逃，也不用跑，你家相公得官还家来了。相公，您真的做官了？春红，你看，哎呀，这回咱可大喜了。